继第一届《意爱无界》春拍获得广大回响后，独家报道新闻媒体集团乘胜追击，举办《意爱无界2024》下拍活动。这次展出14幅手绘作品，都在《意展无界720度 3D 虚拟展览馆》展出，而全数竞拍所得将捐助社团法人宜兰县自闭症协会。独家报道新闻媒体集团董事长兼社长张玉表示，台湾谚语一枝草一点露，是老天爷疼惜每个生命，即使卑微如一枝小草，也会赐予一滴露水滋润生命盎然而茁壮。我也要借大家温暖的双手，给在协会服务16年的社工李庆一点掌声，掌声鼓励鼓励，谢谢他愿意一起承担协会的压力。我们是完全裸捐的，我们一毛钱都没有留在我们媒体集团，我们是全数要捐出去的。协会致力自强，开发许多文创商品，将在独家报道福利社开卖，增加他们的销售通路。其实就是动动手指帮我们转发这些讯息，因为我们永远不知道谁会在什么时间点在哪个平台看到这样的讯息，然后就发挥了力量，这就是蝴蝶效应。艺展无界总监施全展强调，720度 3D 虚拟展览馆永久典藏每个热心公益者的心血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算是公益创新的一种模式。好，那我觉得独家报道集团其实是抛砖引玉，希望更多人一起来做公益。台湾尤努斯基金会董事长蔡慧玲则表示，这套运用元宇宙技术开发的720度 3D 虚拟展览馆，无疑是解决实体展览的观展弱点，例如观展者的交通、跨域、碳足迹等，都非常值得推广。除了这14位爱心不落人后的名人外，企业界也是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包括胡须王王东林师傅、大安甘醇公司执行长洪丽双、德轩有限公司宝山蜡艺馆执行长吕盈美、老郭食品公司副总经理王怡一，都亲临现场为新儿打气，而整好税、自然草本等也都实质赞助优质产品。